黑袍纠察队第4季第5集炸裂来袭，祖国人将彻底抛弃人性，成为真神。注射了5号化合物的动物远比人类更加可怕。飞天美羊羊手撕牛肉，吓得众人疯狂逃窜，更有超级哥哥客串登场。剧情紧接上集，自从阿祖彻底放飞自我后，他已经不局限于成为民众的偶像，这只为他制定了更加疯狂的策略。24小时不断轮播超级英雄的事迹，彻底麻痹民众的精神，进而成为大家心中的神明。另一边，尼根再次找到屠夫，将一份资料交给了他，竟然有种病毒可以杀死超人类，只要将其得到，对付祖国人就不在话下了。可这种病毒却被纽曼抢先一步到手，现在想要从对方手里夺回来，就必须另寻他法。但这可难不倒屠夫，所谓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他直接找到了沃特前总裁，对方当初就是被纽曼告发，才会被关进了监狱。而作为他的养父，炸鸡叔自然知道病毒被藏在何处，于是屠夫动用关系直接将对方保释了出来。随后在炸鸡叔的带领下，他们来到了一处郊外的实验室，但这里早已是一片狼藉，破碎的5号化合物流了一地。屠夫看到笼子里关着一只正在注射零食5号的兔子，或许是想起了自己的遭遇，他拔出针管将兔子放了出去。法兰奇发现存放病毒的箱子已经空空如也，就在这时，几人竟然开始流起了鼻血，原来是爆头女纽曼发现了他们，双方一言不合就准备开打，还好炸鸡叔从中调停。于是双方决定停战，先找到病毒再说。随后几人顺着血迹来到一处鸡舍，在草堆旁发现了一个睡着的工作人员，他腹部的伤口上还有好几个鸡蛋。就在几人疑惑之时，一个保镖的胸膛被哥哥直接洞穿。法兰奇见状连忙开枪，可对方却毫发无伤。眼见这里的超级哥哥越来越多，众人立即陷入了混乱。纽曼在危机关头救下了炸鸡叔一命，屠夫见势不妙，赶紧让众人逃了出去。一行人继续开始寻找病毒。途中，屠夫发现了那只刚刚放走的兔子，刚想靠近对方，突然几根触须破体而出，这让屠夫想到了自己体内的异常。难道这就是注射零食5号的最终归宿吗？屠夫走上前去，彻底帮对方解脱。这时，一头公牛突然拦住了他们的去路，眼看对方就要朝他们袭来，却不料意外竟再次出现。那头公牛竟然被5只美羊羊抓到天上，瞬间撕成了碎片。这种场面简直逆天，吓得几人连忙跑进谷仓躲着。正巧在这里遇到了躲起来的萨米亚，从纽曼和对方的谈话中得知，两人竟然是情侣，对方曾是沃特研发中心的头号人物。随后他说出了事情的来龙去脉，原来在实验过程中发生了意外，一只仓鼠不小心打翻了5号化合物，导致药剂流进了地下水，这才造成了动物们的变异。如今病毒只剩下最后一剂，并且这种毒素只能通过体液传播。老白提将病毒打进他助理的身体里，拿他当诱饵放到外面去感染那些飞来飞去的美羊羊。屠夫还想保存这珍贵的病毒去对付祖国人，可为了伙伴们的安全，他最终也选择了妥协。他们将感染后的助理扔到了外面，本以为很快就能获救，却不料竟有3只羊闯了进来，这可把几人吓了一跳，连忙朝着外面跑去。可羊的数量实在太多，他们根本无处可逃。好在病毒在此刻起了作用，这才成功阻止了发疯的羊群，其他羊也从空中纷纷落下。危机过后，纽曼突然发现萨米尔不见了身影，等警方赶到现场后，只在附近找到了他的大腿，而炸鸡叔因为没能帮他们弄到病毒，所以他们的交易也作废。炸鸡叔将再次回去采缝纫机，然而在路上却突发意外，司机的脑袋竟然发生爆炸，原来是爆头女来救他了。另一边，修一的父亲肖恩在注射5号化合物后成功恢复了健康，可没过多久他的副作用也开始出现。修一只是买瓶水的功夫，肖恩就消失不见。当修一找到他时，他的手上却拿着一颗心脏，而医生却睡在了地上。修一上前安抚，可父亲却忘了他是谁。肖恩发动能力穿墙而去，我雷克神威难藏泪。肖恩惊慌地穿到隔壁房间，躺在床上的男人直接变成5条悟。但修一找到他时，他完全不记得发生了什么事。看到父亲情绪有些失控，修一想先带母亲离开这里，这时保安刚好赶到，肖恩直接一招神威难藏泪，修一只好赶紧逃走，但肖恩却在一个房间里堵住了他们。正当他要动手的时候，修一讲起了和父亲过往美好的曾经，这才唤醒了父亲的神智。随后修一为父亲打下了镇定剂，肖恩平静地睡了过去。与此同时，祖国人开始了对儿子莱恩的洗脑，他不再控制莱恩的想法，而是赞同他并让他为所欲为。 From now on, no more rules. For either of us, we are both emancipated from slavery. Free. 随后，祖国人发现一个女孩正在遭受上级壓迫，于是直接把两人叫了过来，将其交给莱恩处理。 Is he making you uncomfortable? 看到莱恩身边的祖国人，导演被吓得连忙求饶。I think maybe he needs to be taught a lesson.
于是莱恩命令他跪下来给助理道歉，并让助理当着众人的面打他。祖国人对他的做法十分满意。莱恩对这种掌控他人生死的权利一直暗爽。紧接着，祖国人回到会议室，他召集了 V 时代里的超人类学生，让他们帮助自己对付纠察小队。而屠夫也决定用自己的方式对付祖国人。原来他绑架了研制病毒的萨米尔博士，是他砍断了对方的一条腿，故意让纽曼以为他被美羊羊吃掉，为的就是让他给自己制造出更多的病毒。You're gonna make us some more of that virus. 尼根对他的做法十分欣赏，而此时的屠夫也变得越加癫狂。